连日来，受气温持续升高影响，最美乡村江西婺源部分油菜花提前开放，吸引不少游客慕名前来游玩观赏。在婺源遥湾景区，部分油菜花已迎春绽放，引得蜜蜂采花忙。金黄色的油菜花与近处粉墙黛瓦的徽派民居交相呼应，构成了一幅美妙的春光图。不少游客徜徉花海，拍照留念。太漂亮了，没想到今年油菜花开得这么早。据当地村民介绍，部分油菜花提前开放，初具观赏规模。因为天气的原因，气温比较高，我们这里的油菜花比去年早，大概提前了10多天。据了解，婺源油菜花预计3月初进入初花期，3月中下旬进入盛花期。